欢迎来到点亮人生，一个探索未知的频道。现在你所看到的并不是我们的地球，而是阿波罗15号宇航员驾驶着月球车在月球之上行驶而过的真实影像。作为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太空之旅，它不仅标志着我们向太阳系扩张的第一步，更是探索宇宙的里程碑。但为什么时至今日始终都有人质疑阿波罗计划是一场骗局？而关于登月阴谋论的说法也一直存在，同时还提出了三个疑点，并认为这些所谓的登月视频其实只是在摄影棚中制作的。那么事实果真如此吗？首先，为什么在视频中看不到任何星辰的存在，只有漆黑一片的茫茫太空？在地球晴朗的夜晚，我们却可以看见漫天璀璨的星辰，甚至还能看见浩瀚的银河。由于月球并没有大气层，按理说在月球上应该会看到比地球更加璀璨的星辰才对。那么为什么登月视频的背景却是一片漆黑呢？其实这一切的源头都是摄像机的聚焦问题。由于拍摄的视频影像是以月球和宇航员的景象为主，而不是微弱的星辰，同时需要在充足的阳光下才能拍摄，这就会导致漫天繁星在太阳光的反射下显得十分的微弱。如果当时的相机想要清晰地拍下所谓的星辰，那么我们所看到的月球就会因过曝而使影像呈现出白茫茫的一片。这就如同在国际空间站所记录的影像中一样，我们同样也只能看见这颗蔚蓝色的星球，而无法看到地球后面所呈现的璀璨银河。其次，由于月球几乎是一个真空的环境，因此也没有风，为什么宇航员在月球上树立的国旗会出现随风摆动的怪异现象？其实这是因为在国旗上方有一个支撑杆，采用了 F 型的设计，这种随风飘动的感觉是宇航员拿着旗杆移动时的惯性所产生的起伏感而已。最后就是这张脚印照片不应该如此清晰，因为在地球上我们必须踩在十分湿润的泥土中才会呈现如此清晰的脚印，而月球上并没有水的存在，为什么也能踩出如此清晰的脚印呢？其实这是由于月球表面上的月尘会不断地受到太阳辐射中的高能带电粒子的撞击，而在这个过程中月尘就会产生静电并出现蓬松的现象，在这种状态下踩下去就会留下一个这样清晰无比的脚印。而传言月球背面发现外星人基地以及登月造假等谣言，也随着如今各国探测器陆续登月而不攻自破。或许你无法想象，其实我们如今在学校所能学到的 70% 的天文知识，全部都来自于美国在天文领域所做出的杰出贡献。美国固然强大，但作为龙之子的中国也丝毫不弱。如今的中国已经成长为一个仅次于美国的超级大国，并在天文探索方面付出了相当高的成本和努力。而在阿波罗计划50年后的今天，作为重返月球先锋的中国也一定会面临更加严峻的挑战。但我们始终相信，在不远的将来，两名宇航员会将五星红旗插入灰白无垠的月球表面上，并带领着我们一起去探寻那广阔无垠的星辰大海。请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留下你们的评论和想法。下一次，我们将继续带来更多关于未知领域的惊人揭秘。